那段都过不了，龙飞黑手。你看这里其实很滑的，下了雨以后更难，但我们现在还好还好。你要做的事情只有一个，就是踩油。23寸的兄弟，我们走左边。明天就是国庆节了，然后我知道明天肯定很堵车的，所以提前一天约了一群好朋友来这个地方玩一下，开一下车，然后不仅是城市的路况，还有山路以及越野的路况。说到越野，肯定是它了。这个车买了半年了，好像是半年，这半年来应该是我里程数最大的一部车。要去很多的地方，穿州过省的工作啊，然后还有去玩啊，我都首选就是它作为一个伴侣。然后还有一个意外收获的，买了这个车以后，我们也做了一个车友群，认识了一群可能被我们种草的，也可能原来就是那个揽运的拥趸的这样的一群好朋友，那个群里面好热闹的。然后今天我们约了大家开着自己的车来到这个地方，所以我们把这个赛道，不是赛道，后面那条山路包了啊，今天大家随便开随便玩。Hello, 董事长。Hello, 欢迎，好耐冇见，系啊，玩得开心啲啊，因为佢呢度就系老虎基地嚟嘅，只不过系而家就对外俾大家玩。哇，有喉啊，咁劲嘅？呢部系咪有喉轮转向嗰部咧？系新款个灯系方噶嘛，旧款系圆噶嘛。即系我讲呢个壳啊，呢个本咪比呢日本好睇啲。有啲人会系呢样嘅。梗系介绍个老板定解释？如果嚟呢度玩咧，就可以直接搵个老板订房。咩烧全羊啊，咩嘢喺个草地度，咩全部都可以玩嘅。呢个好正嘅呢个。一个是正跑，从这边过去是上山的。有的是反跑，上山的话难度会稍微高一点点。现在路况已经蛮好，因为没下雨嘛。但是大家不要去挑战那个大石头，看看大石头稍微绕开一下就好了。行，先出发。刚刚吃饭的时候呢，那次他的路虎从来没受过苦的，从来都是养尊处优，不行啊，肯定要去爬一下嘛，所以跟我们大家好了。我们可以适当那个车距拉开一点点啊，没所谓啊，我们可以把路看得更清楚了，这样就。同上次去嗰个咩风车山一样，咪就嗰啲蛇，边有难度嘅啫，真系。呢段路过唔到啊，老虎起诉我啊。呢度倾斜角度去到24度都未止噶，呢架车30度冇问题。啊，你已经觉得好斜噶，嗱，睇下张相，看啦，咁斜噶啦。我们把那个越野模式调到那个是城市 I 的那个信息，就可以看到那个车身那个倾斜度的了。左轮一直沿到那个斜坡的最顶都不怕的，轻轻松松就可以过。这里有个 V 型的枕木。如果你的轮毂不大，可以去挑战。23寸的兄弟，我们走左边。我们可以打开车上的那个摄像头，就包括车头以及两侧的那个路况都可以看得很清楚。打开了，看得很清楚。系啦，冇错啦，睇住个摄像头你就知你个碌去到边个位置，特别啲大石头。系咪应该将嗰个红色嗰个直接揿摩托咧？是啦，冇错啦。因为呢我哋而家嘅嗰个路况唔会话特别太复杂嘅，其实还好嘅，你要充分相信你嘅揽运啊。所以越野模式教屙土，佢就完完全全可以根据个路况佢自己去作出一个驱动力嘅分配㗎啦。係教咗屙土啊，不过你要升高底盘。其实你进入咗越野模式嘅时候就已经係底盘係自动升高㗎啦。咁又嚟到前边呢度呢，左边系水，右边系路，我哋行左边，即系过涉水嗰度。跟唔跟到啊？大家跟唔跟到啊？玩紧水啊！老虎饮水啊！
面有个带 V 钩，有个 V 钩，我们就尽量贴右边过哈。如果你愿意的话，你可以把那个车轮压到对方对面那个去，就骑着那个 V 钩也是一种过法。那里有个大石头，我们尽量贴边上走，不要把轮毂蹭花哈。然后路是比较滑的，越野模式调到自动就好，这个车的那个驱动力分配非常快，所以它很快就可以把那个驱动力分到还有抓地力的那个车轮上面去，所以哪怕是公路胎，我们过这种都不用太担心啊。你要做的事情只有一个，就是踩油。你看这里其实很滑的，下了雨以后更难，但我们现在还好还好，直接慢慢踩油就可以过了，没什么太大难度啊。这里有个大斜坡，你前面是看不到路的，所以一定要打开我们的越野摄像头啊，那个摄像头就可以帮我们把路况看得更清楚。我哋啲车冇摄像头啊。哦，呢、這个就系配置问题啦，都系要买高配系嘛。我哋部老虎只有摄像头啫。老师讲得冇错，你只管踩油。剩低啲嘢交俾架车做，唔好觉得自己叻晒，架车搞得掂嘅。我喺度谂啊，可能开揽胜都搵唔到呢种感觉啊。都好劲嘅，揽胜都好劲嘅。其实呢一段路对于我哋呢架车嚟讲系真系湿湿碎，冇乜太大难度嘅。但系只揽胜嘅轴距应该长啲，应该冇咁好粗噶。系啦，冇错，佢个标轴嘅揽胜啊，你唔一定要加长噶嘛。标轴应该系同我哋呢个轴距一样咯。系啦，冇错啦，冇错啦。点啊，好唔好玩啊，各位兄弟？你嘅老虎未受过苦噶嘛？未受过。唔系，你讲下先，你觉得有冇难度先？有嘅，有难度，肯定有嘅。我跟住你就冇难度，系嘛？我同你讲，我同你讲，出嚟咧斩俾人笑。呢段路系零难度，跟住你冇难度，我第一次玩啊嘛。第一次玩，系啦，冇错，第一次玩，我觉得呢啲嘢劲，但系其实你唔使拣咁多模式，你拣个 auto， 佢系啊系啊，一定系噶啦，系嘛？系啊，你 feel 唔 feel 到喺泥地嘅时候咧，嗰、那个碌打滑，跟住啲动力走嚟走去，系系嘛？就系呢下感觉，系啊，呢下感觉，系即系佢唔会失控。嗯，系咪而家对架车嘅能力有咗更加充分？系咯，即系我低估咗佢平时啊，即系太阳专注又，因为我觉得系城市 SUV 吓，但系跑到呢个我觉得系真系玩得几好。其实真系唔系城市 SUV， 所有嘅挂得老虎呢个标志嘅，从细嘅到大嘅呢度真系轻轻松松过嘅。Okay. 我要问下嗰个廿三寸大哥先，廿三寸拎大哥。我其實全程係最心痛你，你只拎會唔會嗨花？嗨花唔會啊，個避住嚟噶嘛，就嚟噶嘛，就係我唔貼車衣我都唔會嚟啊。Okay. 因為路上咧會有啲樹會刮花嘅。係啊係啊係啊。咁、啊、但係你之前你嘅車有冇越野過？未啊未啊，一次都。又係第一次。係啊係啊。有冇對佢嘅能力咧有更加充分嘅認知啊？其實我買嚟都唔係諗住越野嘅。Okay. 我貪佢型嘅咋。你之前有冇越野過㗎？平時都經常行山嘅，我經常都玩嘅。經常行嚟咯，即係啲山地啊，行業成日喺山上邊嘅。其實我哋又哦，咁、所以你買呢架車，其實你係睇住越野性能。冇錯，其實係為咗呢個越野性能先買個老虎嘅。哦，嗱，但咁就得意啦，因為我哋問翻其他車，有啲人我唔再越野嘅，我就中意老虎鳩屎啊，坐得高啊，要舒服嗰下。你哋係為越野性能先買呢架車嘅。係啊，係冇錯冇錯。咁其他嘅能力有冇邊啲係你會特別印象深刻？買翻嚟咧，發現佢咧。又特別舒服，其實開起身都比較好嘅。嗯，係啊係啊，動力又夠。O K。係啊。你啱先坐喺嘅車度，其實你驚唔驚啊？沒有，還好。還好是吧？還好。你坐在身上感覺怎麼樣？挺刺激的。你女生其實對這個車，你覺得哪方面是最滿意的？不要說性能那些。我覺得舒適度啊，然後包括我平時也會開它，我覺得駕駛感，包括很多操縱上的東西，我其實覺得它很絲滑，然後動力也很足，包括剛越野很多卡位置的地方，它也是很夠力之類的。是是是，其實我很經常聽人說，女生買這個路虎或者說更大的一些 SUV 啊，是有一種安全感給到你們。
挺帅的，其实是不是会不会有这种？会啊，肯定会啊。好啊，女生小直车就大直一点。好，谢谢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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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啦，咁啊，其实好开心啊，今日可以同咁多车主一起玩。咁啱先有啲车主已经讲啦，话觉得太轻骑啦，佢哋已经蠢蠢欲动啦。咁啊，跟住落嚟，大家话要难度加倍，甚至有个 friend 话我哋一齐将啲车发去新疆，我哋一齐去跑下大海度，我觉得都冇问题嘅。大家搵到时间加入就系啦。咁如果你觉得你又系揽运嘅车主，或者其他路虎嘅车主咧，想同我哋一齐玩嘅，你可以私信我哋嘅同事，我哋一齐入群，我哋一齐玩。下次再搵啲有意思嘅地方，好玩嘅聚会 ，Yanny 啦。视频对这台车有更多问题想向我们提问的小伙伴们，欢迎在小程序搜索大家车，在首页点击选车就可以一对一找我们提问啦。